那我们就继续往前来到这个以诺，我们看一下这个纲要的第3大点。好，这一篇我们讲到3个人物。来，我们看一下第3大点，我们一起来读。以诺因着秉性与神同行，逃避了死，并得了蒙神喜悦的见证。好，那讲到这个以诺，主要是根据创世纪5章22节到24节，这里有3节非常重要的圣经，讲到在以诺的身上，他一个非常特别的点，就是什么？与神同行。所以说到他是凭信与神同行，就逃避了死，而得着了蒙神喜悦的见证。那讲到以诺与神同行，主要的出处就是根据创世纪5章22节、24节这3节，我们请弟兄们怎么来阅读22节，弟兄们读。以诺生了撒拉之后，与神同行300年，并且生儿生女。你看，以诺活了365岁。以诺与神同行，神将他取去，他就不再世了。这里是一同。以诺与神同行，神将他取去，他就不再世了。这3节圣经是非常重要。讲到以诺，大概我的印象里面就是讲到他是一个与神同行的人。那再多讲一点呢，也许我们就没什么印象。对于这个以诺士我们很有印象，呼求主名也很有感觉。那呼求主名的确是非常重要的。你看我们这3个人物里面哪3个人物？第一是第二，这3个人物第一个人是什么？是殉道者，是得胜的殉道者，对不对啊？那第3个人物呢？与神同行，结果怎么样？被提是什么？就是得胜者，对不对啊？所以第一个是得胜者，殉道得胜者。第3呢，被提也是得胜者。那就中间这个呢？中间这个是不是得胜者？弟兄姊妹，你要不然就是殉道，你就成为得胜者。但如果你不能殉道，你要成为被提的得胜者，那你就要注意以诺士了，对不对啊？这以诺士给我们一个非常宝贵的点，就叫做呼求主名。在旧约我们也许只是领会呼求主名，是因为以诺士发现他自己是缺乏历史。但到新约罗马书10章那里，保罗就说到呼求主名主对一切呼求他名的人是丰富的，因着呼求他的名，我们就能够享受他一切的丰富。弟兄姊妹，这就是成为得胜者的路，这就是被提的路。讲到呼求主名，我们都觉得非常喜欢，呼求主名叫我们活。再往前讲到以诺，也许大家就不喜欢，因为要与神同行。你们喜欢哪一个人物啊？我想你们一定不会喜欢以诺。会前祷告，你们祷告都在祷告以诺士，呼求主名主啊，太好了，丰富了。哎呀，这个但是到以诺就没什么印象。那我想讲到以诺与神同行，这个22节5章22节有一句非常重要的话，就是我们第一个要问以诺为什么要与神同行，对不对？为什么？那我们在纲要里面，我们看到的纲要第3大点有5个点。这5个点，也许我们读完之后印象不是太深刻，的原因，就是因为我们不太清楚为什么以诺要与神同行，对不对啊？那第二，我们才问以诺怎么与神同行？与神同行是一种生活，所以在纲要第3大点的终点里面，这5个终点就说出以诺过一种的生活，这个生活就是凭信与神的同行的生活，而这个生活，也许我们把这个纲要先点一下，那回过头来我们就比较有印象。第一终点说到这个与神同行所过的这个第一个生活是什么呢？
就是啊，不越过神，对不对？不越过神，不自作主张，不照自己的观念和愿望行事，不照着时代的潮流做事，也不在神以外做任何事。不，全部都是不，对不对啊？好，这个，所以以诺与神同行的第一个生活，就是他不越过神，不照着自己，也不照着这个时代的潮流做事。等一下我们就原因是什么？那第二重点就说到他的生活不仅是不越过神，不照着这个时代的潮流，并且他的生活也是怎么样的？也是以他为我们的中心和一切，就是以诺过一种的生活是以神为中心。神的心意这边讲到神的启示，对不对啊？神的引导和神做一切的事。第一个，他不照着自己；第二个，他完全是照着谁啊？照着神，而且以神为中心。那第三个生活就是平静而活的生活。他信什么呢？他信神是。那第四就是啊，他过一种的生活，就是啊寻求的生活，对不对？因为他相信神是这一位是，所以他就来寻求他。那第五就是啊，他过一种相信神话语的生活。这是以诺所过的一种生活，叫做与人同行的生活。讲完，也许我们印象不是那么深刻，也就差不多忘记了。原因是什么？原因就是啊，我们并不太清楚以诺为什么要与神同行，他是从什么时候开始与神同行？弟兄姊妹有没有留意到创世纪5章22节？刚刚读的，他说以诺生马土沙拉之后与神同行。弟兄姊妹，以诺是什么时候开始与神同行？生马土沙拉以后，生马土沙拉以前呢？哦，也许他只有呼求主，对不对？但是从马土沙拉之后呢，他就开始怎么样？他就开始与神同行了。我们问，为什么以诺是没有与神同行？为什么以诺与神同行？对不对啊？什么原因呢？就是因为在以诺生马土沙拉的时候，他得着了神的启示。马土沙拉是什么意思？马土沙拉意思就是当他死，当谁啊？当马土沙拉死的时候，他必要来。那个他是谁？洪水。你怎么知道那个他是洪水呢？如果我们只读创世纪5章22节马土沙拉，也许我们不知道那个他是谁。但是圣经里面有3处是提到以诺，哪3处就是印象？第一处就是创世纪5章，第二处和第三处在新约，有印象吗？新约对希伯来哪里？希伯来11章5节和6节。还有一处，也许你们没有印象。还有一处新约，还有一处讲到以诺的，也是告诉我们马土沙拉为什么那个他是指着洪水说的，就是犹大书。有没有找到犹大书的14节和15节，在纲要的98页，说到亚当的7世孙以诺，他曾预言这些人说：“看哪，主带着他的千万圣者要来临，他来做什么呢？”15节答案出来了，15节说要在众人身上行审判，对不对啊？行审判。所以马土这个以诺，当他生马土沙拉之前，他就知道什么？这个话，以诺怎么会知道？一定是神跟他讲。神跟他讲说：“我要来，我要带着千万圣者而来，并且我还要做什么？我还要审判。”那马土沙拉就问，不是以诺就问：“那神你要审判谁？”3种人：第一，定罪一切不敬虔的人；第二呢，不敬虔所行一切不敬虔的事；第三呢，就是不敬虔之人所做一切顶撞他的刚愎话。第一，审判这些不敬虔的人；第二，这些人所做的事；第三，所说的话。不敬虔的人，不敬虔人所做的事，不敬虔所说的话。有的，你看看这个时代，大概就是这个样子，对不对啊？所以以诺知道了神要审判这个时代的原因。好，这样答案就出来了。
所以在纲要的第一终点里面，就说到弟兄姊妹，为什么以诺会不照着这个时代的潮流做事？因为他知道整个这个时代是不进行，整个这个时代，神是要把它毁灭的。所以他对这个时代已经完全灰心了，完全失望了。但这个失望和灰心啊，并不是叫他消极，不是叫他看破红尘，乃是怎么样？乃是叫他第二终点，叫他更怎么样？更依靠神，更以神为中心，更关心神的事，对不对？这个时代就是没有盼望。所以纲要里面才说嘛，这个纲要的到第三终点，他就说到。这个平信而行的时候，一面说到他看见我们什么都不是，而且不仅我们不是，我们众人什么都不是。弟兄姊妹，看看自己，我们当然不是啊。看看这个时代，看看我们，也许我们所尊敬的，哇，最近一直爆料，我们也很多的失望。然后再来看看弟兄姊妹，好像也不怎么样，对不对？也许啊，也都发现了，哦哟，都有缺点，哦，都啊。原来是这样啊！好，那也许我们都对我们周遭人事物有一种的失望，但这个失望还是教我们更以神为中心，对不对？所以到第三就说到，当我以神为中心，以神的启示来作为我们所关心的时候呢，我就进一步的，我们就增长他的所示。所以希伯来书11章5节和6节就说到这个以诺他凭信与神同行，那个信是什么呢？信就第一个相信神，我们都不是，我们一段时间之后都不存在，但是谁会存在？谁会永远存在？神，对不对？神是。那第二呢，就是第四终点，他不仅相信神是，而且他相信这里很重要一件事，就是他相信神是一位赏赐神。好，这个他中文是翻信神赏赐那些寻求他的人，但原文里面他是说信神就是这个赏赐者。就你是信神的赏赐呢，还是信神是这位赏赐者？对不对啊？赏赐者，对不对？我们宝贝的还不只是神赏赐给我们什么，我们所宝贝的是神自己这一位赏赐者，对不对？那他赏赐谁呢？好，重点在这里。所以在这里啊，神要赏赐的是那个寻求他的人。原文里面，请听啊，原文里面那个寻求者啊，寻求他的人是指寻求出他的人。Searching out 就是他寻找出来了，他不仅寻求啊，他是什么？找出来了，这是重点，对不对？所有人都在寻找，但是找出来没有？不一定找出来啊。所以第五终点讲到，那怎么寻求他呢？他的话，对不对啊？所以以诺他得着神的说话的时候，也许从那一天开始，他就一直在那里寻求啊。神啊，你除了要审判之外，你到底你还要讲什么？300年的时间，以诺一直在那里寻求神，他要把这位神寻找出来没有不知道。但新约保罗说到，我们今天这一班呢，是真正的寻求者。我们要把这位神找出来。我想在座来的，我们都是寻求者。但今天早上，弟兄们，我们有没有寻求出来啊？我们为什么要读主的话？我们有没有读啊？有啊。从主话里面有没有找出他来啊？还有不一定啊，对不对啊？每一次的聚集，主啊，我们要跟你祷告说，主啊，我要把你找出来。不是我早上来参加这个聚会，我是一个寻求你的人，但是我不要等到散会之后，我没有找到，我没有寻求出。好，最后1分钟，李弟兄讲一个李弟兄见证，李弟兄自己做一个见证。他说到主啊，他说我常常像主这样祷，他说主啊，我不要见死，主啊，我要求你快乐，我不要见死，我要见你。然后他后面说主啊，我愿望曾经使我怎样？使我继续不断的寻找出主。我不是夸口，我讲的是实话。我是一个寻求出主的人。好，下面他就说，这个你不也是一个寻求他的人吗？他说昨天你和恩典，我们都是寻求出主的人。盼望借着以诺的这个见证和经历，也激励我们
不仅做一个寻求的人，也寻求出他的，所以我们能够